洗澡啦，洗澡啦！今天呀，我们给长颈鹿先生洗澡，洗刷刷，洗刷刷。哎，什么情况？这水管怎么不出水了呀？来检查一下这个管道啊，这个管道堵了，这破裂了。我说这水管怎么不出水呀？那我今天就来当一个小小修理工，来把这个水管给修好啦。这下面还有3个完整的管道，还有一些石头，我们要避开这些石头，把这3个管道连接在一起，就算是完成了。我想一想，把这个放在这儿，然后来一个这样的管道，是这样的吗？好像不对，这样的也不对，这样的，哦，对，就是这个。从这里出发，走到这儿了，然后再接这个。我看看，这个不行，这里有石头，这个也不行，这个倒是可以，这样上去了，我们再让它下来。这个不行，这个呢？这个可以，但是它不行啊，也不行。这样是可以的，只差最后一个了。我看看能不能接上。不行，这块是不是错了呀？我想一想，要怎么才能把它完美的给接好呢？我是不是可以从下面这样走？不行，只能从上面走，这下面有点困难。好像也可以呀，这样往上接一下。我来看一下，这样是可以的，只差最后一个直的就可以上去了。可是我这没有直的呀，只有弯道的这个水管，看来还是不能往下，只能让它往上去。往上去的话，那只能是这个啦。这个要怎么才能让它接过来呢？这样还是这样？这样可以，然后再接一个这样的啊，通了，快看，从这里出发，走，转一个弯儿啊，终于这个水管接通了，这长颈鹿先生可以继续洗澡啦。